是不是对生活不太满意？很久没有笑过，又不知为何。既然不快乐，又不喜欢这里，不如埋在家里雪屋里。刚需有点波折，过一阵就好了。发际线越辽阔，心里越寂寞。不知道这次能考多少分啊？不知道下一次会不会挂科？谁的头顶上没有灰尘？那是因为你没学到凌晨。也许成功就在题海边等着，也许你的好运要来了。过着过着一年年真快啊，2020已经到来了。我实在是没有啥词儿可写了，好吧，那就祝各位新年快乐吧。听说雪屋里可以放脱发。我当初就是这么被骗的。